低电压警报器使用方法：我们的电池分压头，负电在上啊，负电在上，插进去啊，然后这边要按一下，才知道你目前设定是在3.7，啊，你就按啊30啊。3.7就按这里，按一下就放，按一下就放，连续一直按。那3.7哈，它现在都没有低于3.7，所以它不会叫。怎样才有低于3.7？它会叫来，你看，不是插这里哦，插分压头哦，看，它在叫了，为什么在叫？它是3S 4.07 3.96第3片0，所以它就在叫了，OK。